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钢琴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中琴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挠脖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小提琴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铃鼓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鼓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口琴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木琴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长笛的声音。让我们一起演奏吧。Little Fox.